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黑。今天呢，小黑给我们的猫妈妈还有我们的小团子哈煎了两个鸡蛋。林里也在这哈，林不能让林里吃，这是专门给我们的小孕妇吃的。好，来，咪咪，这个给你。哎，这个给我们的小团子，咪咪，这还有一个，对，一人一个哈，一猫一个，这无从下嘴是吗？你说你老凑什么热闹？去吧，咪咪。他老在这捣乱哈，我要把他拎走。他们的小团子还是挺喜欢吃的哈。来，咪咪，那有一个呢，你不是最喜欢吃鸡蛋的吗？来，猫咪，猫咪，猫咪，是。来，小团子，过来，我拿着你吃是吧？要不然还不会咬呢，好家伙。来，多吃点，补充补充能量，都一样的，妈妈。来，给你。可以吗？味道？我的手艺怎么样？来，好家伙，噎着了吗？这么好的鸡蛋还不爱吃吗？看看猫妈妈吃的一愣一愣的。来，我拿着你吃。猫妈妈就喜欢吃鸡蛋黄哈，别咬到我手了哈。噎住了。来吃鸡蛋黄。来吃吧。这整个鸡蛋黄都让它吃了哈。猫妈妈是特别喜欢吃鸡蛋的，吃的还挺馋。快吃，别等着剩下的猫回来了你就捞不着吃了。咪咪，给你碗不用，非要在地下吃哈，还非得拿着吃才行，好家伙，小公主啊，地下的那些不用吃了，来，把这个吃了吧，拿着吃才吃哈，好家伙，别东张西望，有吃的抓紧时间吃。我们的小刺头回来了，来，这是给猫妈妈，扔到碗里面。好吧，那么剩下这些呢，就让这些猫咪自由分配吧哈。小团子好像不太爱吃鸡蛋，你到底是爱吃还是不爱吃？你说说啊。来，这些给你。别咬到我手了哈。来，刺头，这给你，我拿着。你那个熊样，吃啊，还得我塞到你嘴里吗？还舔着吃的。来，拿着才能吃哈，要不然还不会用嘴吗？你说说。来，这给你刺头，你吃那点就行了。好吧，本期的视频呢给小伙伴们录到这里了，让猫咪们自由发挥吧，我们也就下期见喽，拜拜。